It's like negative to blues, trying to see a little color, so I'm eating fruity loops. Toss that funky feeling aside, no, it ain't worth your time, baby, you got a good life. It's time to feel alive.在你朋友的婚礼有听到一个长辈分享，在婚宴里面呢，通常都会有龙虾这道菜，因为婚姻要经营的顺利，需要一个装龙，一个装虾。我身体力行，虾了三个月。那这段日子呢，我真的觉得我们的相处更融洽了。那要好好相处呢，沟通非常的重要，要好好的听彼此的心里话，所以绝对不能龙。那所以今晚没有龙虾，只有虾。你是我见过最正直、最善良、最温暖，又世界上最纯粹之心的人，所以身边的人都很喜欢你。但是当然，我一定是最喜欢你的人。在遇见你以前，我绝对是超级高敏感人格。那我们在一起的前两年时间里，你展示了与我截然不同的生活态度跟生活方式，让我变得更自信、平静。我渐渐变得迟钝，不再频繁的焦虑不安，而是开始学会享受稀松平常的每一天，学会在平凡中感受你深刻的爱。我的小太阳，让我看到更好的自己。往后我会爱你如同爱我自己，期待未来更多简单有趣、平凡温暖的生活。无论逆境或顺境，我都会陪你一起。我永远爱你。We speak over city lights。 那在经历了这么多之后，我很确定，不论未来遇到任何的困难、遇任何的难题，我们都会是彼此最强的后盾以及战友，会是最好的依靠。那让我们一起展开全新的篇章吧。我爱你，老婆。善言辞却是全宇宙最让着我的爸爸，谢谢你们做总是做我最强的后援，给我无限的爱，让我可以坚定的做我想做的事。谢谢你们付出了大半人生陪我长大，今后的路我们也一直一起走。